啊，这傻小，啊，这不是吃我东西吗？你娘的傻小啊！不要走哦，讲话啦！你要走去哪里啦？我真的有。为什么不是说关注是什么？我电话没有响啊。我不知道，可能是讯号还是怎么样。我真的有打给你。我几乎就是走一通。那没关系，那既然餐点也是有，那没关系，这笔钱你势必会付。那我现在拿给你。要不然就先生就把原本你餐点钱退给你啊，对不对？哇，大哥一个误会了。对啊，啊多少钱？餐点多少钱？你们就当一，对吧？你们当面就结清了，好不好？如果你觉得对他服务上心度不满还怎样，我就去投诉他就好了。啊，这傻小，啊，这不是吃我东西吗？你娘的傻小啊！要走哦，讲话啦！你要走去哪里啦？